请他不要拿会骗人跟骗钱的人口中的谎言来问我这个清清白白的人。我相信也难免会有几个远房的亲戚或是亲人，甚至是至亲，做下了犯法的事情，他们家的阿公阿嬷也归我管吗？到底是关我屁事啊？辞职。如果我的先生有涉入的话，我愿意离婚。如果我知道他们有涉案的话，我一定比检察官还要早去举报他们，100%。我老公的姐姐的老公，我说的不相往来是针对他。因为他在外面开公司借钱，欠钱不还。去年10月的时候，因为他开始欠钱是这个时候啦，2023年的10月左右。然后因为他就突然就发疯吧，说什么他跟台中的副议长很熟啦。那我心里就觉得说超级悲，我就觉得说什么意思啊？所以我就呢私讯他，问他说：“请问你是跟副议长认识是吗？我现在要打电话跟他查核这件事情。”然后他后来又支支吾吾，那显然就是不是事实嘛。然后他后续然后又随便谎称跟别人说有什么正蓝宫专案，然后我就听到我就说什么东西啊，根本就不认识正蓝宫的人，根本就没有这件事。我只想跟大家说，会骗钱的人他就是满口谎言，请大家不要拿会骗人跟骗钱的人口中的谎言来问我这个清清白白的人。很多人的家庭我相信也难免会有几个远房的亲戚或是亲人，甚至是至亲，做下了犯法的事情，或让你们家里引发灾难，他们家的阿公阿嬷也归我管吗？到底是关我屁事啊？我这个人本来就是一个比较真性情的人啊，这已经不是第一次被酸了，所以想酸的人就尽管去吧。我的姐姐跟姐夫他们都是已经40岁的成年人了，他们应该要为自己的行为负责。我绝对完全没有涉入他们所涉及的这个案件，如果我有涉入，我会立刻请辞下台。我也呼吁检警调能够因为社会大众的高度注目，能够尽快的查明真相。如果他们有犯罪，我甚至认为要罚得越重越好。直到这次的事件，我才知道诈骗集团对于一个正常的家庭的伤害有多么的大。但是我也必须要说，如果调查的结果他们并没有犯罪，我也希望风波能够到此为止，还给大家一个平静的生活。帮助诈骗集团，我愿意辞职。如果我的先生有涉入的话，我愿意离婚。前一天，徐小欣火速切割，强调夫家也是受害者，婆婆也被大姑丈骗2000万元，还为此跟银行贷款。最后是她和劳工帮忙一起还利息，从此很少往来。但被名嘴文朗东踢爆，去年徐小欣找的行销公司大姑就是合伙人之一。去年11月17号，大姑脸书贴文宣传徐小欣社群之夜，甚至还帮忙当工作人员。看到谢龙介还询问要不要做妆发，徐小欣也用私人脸书按赞。文朗东质疑两人关系不单纯。如果说他们借了很多钱，然后呢又不知道在干嘛，感觉神神秘秘的，那照理来讲应该马上是断绝联系，绝对不可能在很关键的选举前夕的这个时候会找他来帮忙做这活动。不管他做的工作是主办者还是一个单纯的工作人员，都是不可能的，都是大幅的影响形象。徐小欣他是在避重就轻。选举期间的所谓公关公司是另外一名杜小姐，她只是她跟我的大姑是合伙的公司，跟诈骗集团此事事件完全没有关系。花了5万块钱，然后请他们帮我画妆师来。
徐小新重申，社群之夜合作的公司是正派经营，没有任何不法，在喊话减掉，从容量刑。不过，民进党立委黄捷不买单，发文痛批：与其厚脸皮演哭戏，不如把洗钱诈欺案的时间轴说清楚。按徐小新过往的逻辑，你就是共犯，应该马上请辞下台。而帮忙成立洗钱人头公司的林姓男子被发现是民进党员，党中央火速发声明强调，违法违纪情势一旦查核属实，绝不纵容，将移送评议程序，从严处分。每日说撞不到。